Hello everyone, welcome to the Midwinter Station. 今天呢，我们来玩点手机版的 Minecraft。从很久以前呢，就跟大家说好要来拍了，但是呢，一直都没有拍。Yes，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立刻开始吧。叫做，我键盘呢？不给我打。喂，叫做 Midwinter，这样子，上面 perfect。然后装置码什么就不用了，走，按错，按错键太衰了。OK，let's go craft， yes。我忘记台湾生成了啦，等一下啦，烂，好烂的，等一下，我忘记台湾生成，忘记台湾生成了，我把它删了再说吧。Winter， 挑战生存，忘记挑战，这个。出现在旁边是岩浆池那我不需要煤炭啦，挖煤炭干嘛？能当饭吃吗？然后这树你不是长得有点畸形吗？畸形树，反正砍了再说。打一个草，我只打一个草就刚好掉种子，好爽啊！教树。跟你们讲哦，其实我第一次玩麦块时，我真的砍树，我真的是连点的。就是我听说很多初心者在犯这种错误啊，所以并不可耻。但是呢，我现在想着还是觉得那时候太笨了吧。8、9、10字这样太小，调大一点好了。这好像也不会多大了，应该砍干净了吧？最讨厌树叶飘在空中了，中间应该没有了吧？对的，没了。OK， 我决定我家就是在那台岩浆池旁边。如果我还找到它的话，岩浆池找到在这，然后在这盖这吧，刚好一个小渔港，漂亮。魅力之都啊 ！OK， 我的工作台我不是有做吗？奇怪。We need for a 石膏。这里有石头，可是感觉不是很好挖。算了，从这边挖个简易的通道下去吧。前面有露天石头，我去那边挖好了。既然露天的他不挖道理呢？我被骗了，汤力时机骗我，可恶，去死啊！赶快挖，需要石头，我需要好多的石头。哇，为什么土那么深？最讨厌土深的地方了。OK， 好多石头。我们是石头战术的吗？让石头堆满别人。以后可能偶尔会邀请一些别的实况组吧，反正订阅人数都比我多，对了。还是我最可怜了，你们都不订阅我，我需要你们去找更多人来订阅我，懂吗？我的订阅人数靠你们了，好白痴啊！但是真的啦，靠你们了。非常感谢目前已经订阅的人了，但是麻烦还请各位帮我推广一下吧，请各位亲朋好友、阿公阿嬷、好朋友们，好像讲过一次不重要，没关系再讲一次，因为很重要。反正就是订阅冬至就对了，不要怀疑，就对了。好了，我们第一个避难所已经完成了，工具台将开通远，我想什么？我不想烧木炭。那等我先做一把石膏，再做一点东西，一个木棍，一把这个，一个这个，完美。我记得我刚在那边有看到一点煤炭，就把它挖走吧，不然反正把煤炭留在这边是浪费。
哇塞，哇塞，这个有点 OP 哦，有点 OP 咯。哎，有问泥土，真的可以挖煤炭。泥土要开下面是岩浆吗？啊，幸好不是，好浪费2个岩浆哎，2个岩浆也可以烧好多东西哦。好了，那我就有一点煤炭了，有一点煤炭之后，我们可以上去了。走，出发，然后去砍一点树，然后我们就可以下去挖矿了。我在想，我要争男人还争女人呢？虽然好像没有争女人这个讲法，反正都 OK 啦，开心就好。我换桌把电风扇关掉，好，不然杂音好多。好了，关掉了。那么快到晚上了。我们开怪物啊！有怪物是哪边？就是这边。因为之前创造盖房子，不是创造生存的盖房子，怪物一直在吵我，让我觉得很不爽，我就把它关了。我知道感觉很窝囊，我也觉得我很窝囊。可是那是盖房子，不想被别人打扰。因为我当时花了好多心血，烧了好多石砖，一炸，没了。那苦力怕很烦，我也觉得3次一起炸，因为我不爽。所以呢，这盖房子最后还选择了，就先关掉怪物吧。不过这次，反正我没盖房子，住在一个垃圾洞里面，就跟女生的小穴一样。啊，没有啦，其实我很纯洁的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挖个1组的原木吧，这样可以进入地底就是窝囊的时代了。而且还有可能掉苹果。苹果 is very impossible because 它是我初期的食物。我觉得 P1 版我觉得最好的地方就是不用说就一直准备食物，有时候没食物也不会怎样，对不对？你多少1-2个血也不会死啊。放错，我是想要把树苗插在地上，我没有想要对我的原木做任何事情。木头最喜欢木头了。盖房子啊，木头永远都是最基本材料，从来没有少。爽啊！辛苦的人生。好了，这样够了。63个才 OP 咯。这个是让我生气的一个数字。差1个就算了，反正也不会怎样。这怎样？树苗罢工哦！树苗嘞？喂，一个不给吗？还掉水里了？也没有啊。喂，树苗嘞？不给就算了。这附近我唯一的一小片丛里面，那里还有一片花木林，没有那么喜欢花木。我觉得花木做成木材都很漂亮，但是原木有点丑。好方啊！掉下来了，完了。各位大哥们，我错了，我要回家，我不要过来。这样踩歪，你看，再挖一下吗？挖一下，不挖白不挖嘛。靠！怎么办？应该还在吧，东西。要晚上了，快点！好烦哦！我竟然被一只蜘蛛谋杀了，讨厌！谋财害命啊！等一下晚上蜘蛛也会打人啊，烦呢！我换了一个怀念和平的日子了。不，晚上了。蜘蛛生气了！赶快逃命之间。木头捡到就好。窝囊时间到。我不是做了吗？没按到。
挖出去好了。刚才那个太可怜了，我应该都有捡到吧？重要物质都捡到就好了。有一些不重要的东西没有就算了，对吧？这样挖上去吧，这样可以回到我们的温暖小窝。也没有很深嘛，不要跟我讲这只是地底的泥土而已，希望是上层的泥土了。可是出到外面去后，又有一大堆怪物在外面迎接我们。不要回头，往家里冲！这样火力发守株待兔了。反正那么快那么多怪啊！点亮我家里面 ，OK， 我们温暖的小窝就这么的完成了。温暖。这边先躲起来，我现在不是想看到他们。抱歉，这个不能挖掉，讨厌。出发挖矿。我需要贴，我需要贴，我需要贴，我需要贴。那么棒，对我那么好，人真好。这次我真的觉得你人真好，人真好，人真好。人真的很好。哇，这人太好了吧，这个！哇塞，最爱你们了。不会是我对我手机平常如把它当作我亲生儿子来对待，那现在回报我了，对不对？由此可知，人啊，爱惜东西，总有一天会有好的报应的，不对，好的不叫报应，好的回报。这个有点爽啊，怎么办？有点爽啊，有点爽，爽爽的。还有，我没看，根本爽翻天。这里还有，人真好，好多啊！哇塞，那么多！但是我不愁，没看到，暂时不愁。我掉铁片来做我铁桶，这样子的话，我连煤炭都我不用刷东西耶，多棒啊！那不是说我不用刷东西，上东西跟岩浆，反正外面有岩浆吃嘛，而且以后挖地铁会有岩浆。我习惯挖会用一大堆岩浆回家里，方便。我的个性是呢，录完之后呢，我一定会自己去做一点事情，就是至少会把下一集的目标做好，目标要用到的物质准备好，至少要做到这种地步。所以偶尔有时候回到下次影片的时候，看到我多了什么东西，会惊讶。如果多什么钻石什么的话，那可能才有问题。基本上我不会那么努力，我只挖岩石，钻石那么好。你看那个是我的梦想，多出20颗钻石，那绝对有问题。如果只1-2颗的话，可能还不一定。在我个性，我是贪婪的小人，我哪里就是不一样。好吧，这样今天挖铁，我们先做个简单的 ending 吧。反正这一系列我打算一直不要开始看。铁砂网就来等你。加上大家什么事？箱子，商机了。最重要的是我这样的我习惯箱子上面可以放一张床，我有点看不进打算的欲望。目前空间还很足够，没有必要说那么急。屋顶削掉一层好了。不然2格住起来是的确有点不舒服。来搞这个拉力组最创新的用法。算了，这样子下来，这集到这里结束了吧？刚好10块也爆掉了。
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请订阅一下，你们看的喜欢，不一定基本上有订阅一下。我们下次再见喽，拜拜。